春节已过，新春返工潮和招聘热潮随之开始。在全国各地的招聘现场，气氛十分火爆。招聘的企业早早贴上了招聘海报，来应聘的求职者也在门外排起了长龙。记者走访了一圈，发现这类人才成了今年招聘会的香饽饽。招聘方，技术加销售人才最需要。我们主要是倾向于那种销售之类的，还有一个生产技术之类的。我们侧重的是技术人员，全都是偏这个技术类的研发设计岗位。今年的话主要是市场，销售人员这一块，还有一块嘛，我们主要是技术人员，因为我们是搞科研服务的。我们公司呢主要招一些技术类方面的人才。有不少企业的招聘工作人员都表示，今年主要招收技术和销售类的人才，但目前收到的简历却寥寥无几。有的招聘负责人告诉记者，现在不少高等院校的教育现状还停留在重专业知识传授、轻学生就业所需的岗位技能培训，造成学生就业力不足的现象。像那种专业性的嘛，比较往年的话，就是说难度要更难招一点。然后我们还尤其是销售之类的吧，流动性比较大，所以的话这一块的话，就是说还需要我们那个继续再加大那个招聘力度吧。招聘相比往年的话，有比较困难一点儿。困难主要体现在目前的话，可能就是待遇水平，就是咱们郑州啊，这个生活成本比较高，但是各个企业的这个待遇的话，相对来说水平也没有明显的就是太高的一个增长吧。今年的话应该说感觉的招聘的难度比往年稍微难度大一点点，对，因为我们一共是报名了12堂，对，现在来了2场嘛。今天的话明显感觉到好像人很多，可是可能是不是我们这个专业比较偏嘛，所以来的人可能不多，就今天就收了一份简历。今年也是我们开年第一次招聘嘛，反正同去年相比，就是反正整个收的简历不是很多，因为今年才收2个嘛。基本多就是那种专业学校出来，然后他目前就停留在他就是相当于是学校学的阶段，然后实际是跟我们现在企业要用的一些那个技术能力上来说，其实还是有点差距的。企业也会告诉他，比如说他哪里不足这样子。相比招聘方求贤若渴的焦虑和惆怅，来应聘的年轻人心态却十分积极，面对薪水更是有点出乎意料的佛系。应聘者，学习第一，薪水第二。因为是我想在郑州本地找一个嘛，然后薪资要求在6.8K 就可以了。毕竟是年轻人出来，现在对于薪资没有什么绝对的要求，我觉得能则匹配是最主要的。我有多大的能力，我吃多大的馍。我去面试的时候，我人家说我要多少，我说6000往上吧，管吃管住嘛。我是农村来的嘛，农村来的，一般6000多，管吃管住的话，一个节省下来。也就能拿到手里5000块钱吧，也能存点吧。然后他们也笑我了，说我工资要的有点低。因为我现在自己找的是实习，那对这个薪资福利啊这方面的话，要求肯定不能太高。毕竟是要多学习啊，然后能快速的让自己成长起来这种。钱多活少离家近，不再是大多数年轻人的职业追求了。相反，多数接受采访的应聘者表示，当前更希望找到一份能使自己得到锻炼的工作，就希望能自己学一些更专业的知识，然后是得到一些自己所希望的东西。我想的是先苦后甜嘛，因为是自己没有所相对应的技能，你得不到你自己所希望的薪资嘛。那我就想找一个能锻炼自己的，比如说是待人处物啊，然后说谈吐啊，然后这一方面的。今天过来主要是抱着一个学习的心态，想通过当下的人才市场行情来对标自己，做与自己能力相匹配的事情，然后一步一个脚印的慢慢的去提升，慢慢的去塑练，锻造自己。因为还年轻嘛，以后的路还比较长，路漫漫其修远兮，吾将上下而求索。